粉丝说都缺席，就是你的那个小 team 里面的造型师和搭配师都缺席了。我的造型跟搭配提过的意见也没有被采纳，也没有被采纳。对对对，对你们那个 team 的造型会有没有影响？没有想法，那天是开玩笑，只是我在那儿。对，因为我们不是前一阵老是拍时尚杂志嘛，就老会看一些时尚方面的东西。其实我是觉得很有意思的那些造型，因为我不太懂时尚，但我喜欢有意思好玩的东西。你知道最近对你评价比较热的一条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郑云龙好自恋一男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是你点赞了那条郑云龙穿牛仔好帅的那个微博。那个是不小心点到的。看到的时候还是有点开心的，是吗？没有开不开心，其实那个衣服是挺好看的。没有开不开心。你有看到的那种吗？就是经历过，比如粉丝会喊郑云龙妈妈爱你这种。会。第一次听到的时候还记得是什么感觉？挺吃惊的，以前是从来没有听到过这种话语。所以是能接受妈妈粉吗？能接受啊，这个为什么接受？观众喜欢你。对啊，对我就很开心。一群十几岁的小姑娘天天喊郑云龙妈妈爱你。对，那挺有意思的一个事。也挺有意思的。